要清酷少王思聪唱衰。是一个27岁中国小鲜肉鹿晗，日前认爱20岁女星关晓彤，这粉丝心碎一地哇呀！没想到9号就有人在微博爆料，直指清酷少王思聪唱衰鹿晗的恋情。没有事是钱解决不了的。据娱乐博主八组兔去爆料，人在洛杉矶的王思聪几天前在微信朋友圈发文，这鹿晗私生活挺复杂的，和关晓彤半年内逼分手，力铁为证。嘿，但思聪哥哥啊，你这样说别人，你自己也被目击到在洛杉矶包下一间夜店，身旁还围绕超多妹妹陪你彻夜狂欢呢、啊。娱乐动新闻，哎，思聪哥哥，你私生活也不简单呢，不倒。哇哦，向世界征片，你旅居海外，行脚各地，用影像说故事，讲道理。写日记，你最自豪的 Vlog 在每日近3000万浏览人次的苹果网站投放，报酬优渥，重金奖励。作品请记影创中心。